在重阳节当天，双溪太平社区特别举行了重阳节庆祝活动，现场不但有卡拉 OK 可以自由欢唱，还以板豆的方式邀请社区里的阿公阿嬷聚在一起用餐，一起来欢度佳节。当天共来了400-500人，年纪90岁以上的长者虽然行动较不便，但还是坚持参加，一起同乐。因为太平位处翡翠水库发源地，所以每年都有水资源回馈金运用，因此重阳节前里长吴南阳都会举办热闹活动与民同乐。在今天重阳节当天，包括区长陈吉镇、议员林一起也到场为长者祝福。我们这是太平里一年一度哈，水资源先导，每一年拢对这个重阳节哈，拢办这个40多桌。今年我做里长来，即摆是第五届办的，每一年啊，拢尽量哦参加。讲重阳节啦，我迄日有领了5000，啊，讲今仔日要搁请我，那是重阳啊呢。那你有欢喜无？有哦，捌啦，我啊即摆啦，讲就互请，啊，我今摆就来啊。只要我靠下一卡管一卡机，阿要来奉请。除了是庆祝重阳节之外，现场也邀请许多机关单位来宣导政令，包括卫生所也特地到场提醒老人家，流感疫苗已经开始注射，为了老人家的健康，希望大家能够踊跃施打。现场老人家都很开心，虽然外头下着小雨，但里头却是温馨又热闹。这是我第一次哈来太平参加我们太平那个重阳节的一个敬老活动哈。那今天的活动哈，总共有400多人参加哈，那可以是盛况空前哈。那也感谢议员这边哈莅临给我们这个指导哈，也争取很多的经费来建设我们太平地区哦。那我想在议员跟公所的努力之下，我们一定会照顾好老人的各项的福利，那同时为太平地区做更多更好的一个建设服务。一年一度的九九重阳节，然后刚好也是我们太平里办理庆祝九九重阳，还有水资源的宣导活动在此一起祝福我们全部的双溪区，还有我们太平里的乡亲喜多，我们的年长者永远身体健康，然后把身体照顾好，然后万事如意。利用重阳节的日子，把社区的老人家聚集起来，大家互相联络感情，除了吃饭，还有纪念品可以领取，真是一举数得，老人家也都倍感窝心。谢纯威，双溪采访报道。